咳嗽、气喘、胸闷该怎么办呢？咱们身体上有没有自带的可以帮助我们治疗与肺相关疾病好用的穴位呢？肯定是有的，这个穴位便是我们的中府穴。大家好，我是小青老师，您身边的中医朋友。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咱们的中府这个穴位。中府它是我们肺经的募穴，这个募穴是什么意思呢？募集汇聚的意思，也即这个穴位它是咱们肺脏脏器所汇聚之处。那么我们可以简单的理解为，中府这个穴位它是我们的肺脏在我们前胸的一个反射点。临床上我们通过点按刺激中府这个穴位，可以向内调整我们肺脏的功能。当然我们肺脏如果说出现了病理变化的话，它有可能也会在我们的中府这个穴位有相应的信号显现出来。你比如说中府部位的结节、条索按压的疼痛，或这个部位皮色的改变。既然中府它是我们肺脏在前胸的一个反射点，那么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这个穴位临床上我们该怎么操作呢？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再关注，最后再分享。下面给大家演示中府穴的定位和临床操作。要找中府穴，我们先找我们的云门穴。云门穴就在我们锁骨下的凹陷处，这是我们的锁骨，在锁骨的外侧缘下方有一个明显的凹陷，这个凹陷便是云门。找到了云门之后，咱们的中府便在云门穴之下1横指1寸的位点，这个位点便是我们的中府。那么找到了中府之后，局部同样采用按揉的方法，我们将指腹点按住我们的中府穴之后，朝同一方向旋转按揉，以局部感觉到有酸胀为度，每次操作以36下为一组，每个穴位每次可操作3到5分钟。以上便是咱们中府穴的定位和临床操作。好了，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就到这里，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我们评论区的下方留言。